台风夜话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台风夜话。没错，这里是台风夜话第38期台风夜话。我是这位吐舌头狗先生的朋友，叫张真源。大家好，我是老丁。好，我先说。OK。想给你说一个很长的故事，确实很长。上高中之前，自己因为在县城里上的初中成绩很好，想到我小的时候都在乡村里。我好像是在城市出生的。哦，哎呦，不得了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你懂的。没事，等一下。所以初三那年拼命学习，考上了现在的市重点。这个小姐姐，成绩很好。我觉得我的成绩也很好的。我会感受你的努力。离家算是比较远程，那还是有点。可能考到一个很好的地方去，比如说重庆呀。我也是觉得重庆所有学校都很好，是吧？到这里觉得挺自卑的，其实。自什么？自卑的，其实。为什么？原来拔尖的成绩在这里只能算是中等。我跟你练习下一句话，我估计你会被吓的。虽然考个好一本没问题，可离我当初的目标差得很远。我只想问他当初的目标是什么？哈佛。剑桥。但是1个月才回一次家，我觉得就是有付出肯定也有回报，所以说，估计还是有点孤单是吧？有时候同学陪伴，但没有家里人的爱的陪伴。像我这样每天都可以晚上回家。有时候碰到考试复习，可能几个月都回不了家。中学几个月回不了家。什么鬼？这什么中学？我觉得你这位小姐，你可以投诉这个中学。一般中学生都是每个星期必须回一次家。我觉得如果我选择的话，当然宁愿不去读那个学校，都要回家。但是那个学校也肯定有好处。可能读那个学校的什么哥哥姐姐都是学霸，而且理想都跟我们不一样，一般都是什么比较高一点的。对，虽然有时候爸妈偶尔会过来，但是还是很想家。哎呀，我真的感觉。你要哭吗？算了，你的意思你要哭吗？没有，我只是感觉有点同情他。不知道我当初选择来这里读书是对是错，想问问小朋友们想家了怎么办？我觉得是对的吧，只是追随自己的梦想就可以来这里读书，然后成绩的话就可以自己去追赶同学，然后追赶到一个地方以后，你就会发现自己很好的，然后上什么高中就很轻松。就像遇到强大的对手，就自己也会强大起来。对，然后上大学的时候，就肯定会更轻松了，因为先苦后甜嘛。对，我们老师经常跟我们说这句话，而且肯定会找个好工作，是吧？然后初中找什么工作？童工吗？烂人童工。我说现在如果认真学习的话，以后肯定会找个好工作。但是我觉得还是这位姐姐要努力奋斗，是吧？对。是对的。如果想家的话，就有视频通话。对，视频通话。现在科技这么的发达，是吧？想回家飞回去。然后就是我昨天看了一款手机，还有视频通话的过程中可以穿越。真的。没听错吧？什么？穿越？啥？穿越？是我想象那个穿越吗？对呀，就是那个穿越。回到古代那种。No，我意思是，就是穿上衣服，然后就越回去吗？台风牌的手机，视频通话穿越，是998。好，我这里有2段话。有起床气，严重的起床气。小哥哥们平时工作到处跑，小哥哥们很累，而且起床很早。想知道勤奋的小哥哥们是怎样鞭策自己的？小哥哥们有起床气吗？起床气是有的，看情况那个起床气是吧？好，今天我们来一个小短剧。
你的那个起床气换走了，我就来叫你。前天晚上你2点钟才开完戏，然后开始睡觉，然后5点钟我就来叫你，叫我去干嘛？你叫你去工作呀。好，你先睡吧。咚咚。嘿，丁丁姐儿，起来了，起来。不知道，反正现在要化妆了。是要化妆了。起来起。刷个牙。你那个叫起床气吗？对啊，工作嘛，工作肯定要认真对待，像我们这样勤奋的人，是吧？现在再设定个机密，就是前天晚上你打游戏，到2点30，第2天早上4点28，对，我来教你。4点38呀？28。哦，28呀。干嘛呀？4点28，然后叫你去那个啥登山，登歌乐山。不对，啥？那个登赵虎山。什么鬼 ？OK。来。好的了。不对，你在我家干嘛呢？开门，你在。你有我家钥匙啊？我可以撬开呀。叫我去登个山就到我门，你就撬了。我觉得我这些表情包贡献，好吧，那我来撬你们了。不对，我来找点。没事，我前天晚上把窗户给开的，你可以从窗户里跳进去。我家住在1楼，没事，跳。我来了。丁子英儿，快起床！我掉下去了，丁子英儿。丁子英儿。那不管我先爬起来。老丁了。哎呦，老丁你干哈子？老丁呐。我现在正式的邀请你去登山，登那个叫什么呀？赵虎山，没错。我觉得你可以起来刷个牙、洗个脸什么的。你还不起床，可能天就黑了。下午去。现在已经很晚了。已经快到吃饭这点。我买上。什么？我买上。我说叫你去登山，你叫我帮你买吃的。我们去山上吃2本吧。为什么不去？我已经预定好那个赵虎山的票。不去。看看现在都几点了？不去。哎呀，我已经约了朋友了。是你那个叫什么？那个浩俊莲儿，我已经约了浩俊莲了。这是那个你耍得很好的一个朋友。真的黑。走。快点。啥？其实我一般起床气是没有的，像就是我睡觉，我是直接就睡着了，你根本喊不起来我的那种，除了我自然醒。我一般都是什么都闹不醒我，除非我爸给我两下。你爸要打你呀？我爸直接踹我，或者我妈直接把我被子掀开。哎呀，虽然我不裸睡，我穿着睡衣的。好，你确定吗？我们后期部可能要放那个就是历史画面，就是盯那些你跟镜头确认一遍，你真的没有裸睡的习惯吗？他说他穿内裤的。我好像穿了衣服的。是吗？应该穿着下半身的裤子，就只是部分裸睡是吗？好，不会裸睡，我没有那个习惯。你跟我睡觉的时候好像都是我睡，什么都没说。下次我看到我得去你家睡一晚，然后先拍个小视频，就你起床那一瞬间。哦，没穿衣服。什么？我说你喜欢裸睡。那你不是说跟我一样的吗？我说我跟你一样爱睡可好睡。哦，我就知道了啊，我知道，我会记住这历史性的一刻。你跟我一样爱裸睡。我不爱裸睡，他爱裸睡。好，本期台风夜话38期到此结束，拜拜。咚咚咚咚咚咚，哎，我对不起你。
就像上次我家被偷了，而我手机就放在我身边，我就这样睡着，手机被拿走了，书包也被拿走了，我还在睡着。真的呀？真的，他还把我书弄出来，把书包背着，还把笔记本电脑背着就走了，大摇大摆的走。我这也不你怎知道，么知道他大摇大摆的走？肯定大摇大摆的走了。我睡觉的时候雷也打不响了，雷打我也醒不了的。一般你干嘛？笑你的开心。我觉得这些挺搞笑是吧？